今天我们来开箱全联芋头季。高，哈哈哈哈，这都不要剪掉。高高高高高，剪辑师加油。好。搞什么搞什么？阿信，我还笑到不行的哈仔哟。今天我们先来敲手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开箱全联芋头季哦。我本身很喜欢喝芋头牛奶，是我最最最最最喜欢喝的饮料，除了麦香之外，好不好？就是芋头牛奶。可是芋头牛奶也有分好喝跟难喝的，就跟绿豆沙一样，也有好喝跟难喝。你在讲什么？可是芋头牛奶也有分好喝跟难喝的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有人喜欢喝珍珠奶茶，就什么珍珠奶茶都可以。芋头牛奶就是难喝的，真的是很难喝。然后，尽管就是在那种很热门的夜市里面啊，就是还是一样会有会有雷，对，还是一样会有雷。我喝遍全台湾大江南北，喝过最好喝的芋头牛奶在哪里？在台中的逢甲夜市的哪一个位置？我下次就去喝。他一个，我忘记他叫什么大甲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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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东西的。然后就是有卖，就是除了芋头牛奶之外的其他东西，然后排队都排很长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开箱全联推出来全新的芋头季，总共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种不一样的款式。通常他们都会出一些比较安全牌的东西，但这一次我没有看到，他历年来可能出一些什么草莓口味啊、巧克力口味啊，这一次都没看到。以前会看到有一些像是起司烧，对，他这次没有起司烧。首先，我们先来从第一个开始看起，好不好？45块的芋头，没有对焦布丁，对焦了。哦，它看起来。哦、你好熟练哦，什么意思啊？酸，看起来很漂亮哦，不要像贵妇好不好？像贵妇，红茶呢？没有红茶，只有水，不好意思。哦，它上面那个是分离开来的，我觉得不太妙。对，它是分离开来的，它是分离开来的。三色，有分三层。嗯哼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好。统一布丁加芋泥，这芋头是好吃的。上面那一层它应该是焦糖，但是基本上来说吃不出来它有焦糖的味道。整体上来说就是鸡蛋布丁再混上好吃的芋头，然后那芋头的香味很浓哎，嘴巴里都还是那个芋头的香味。评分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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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，我们收分给太高，它哪里不高？这个很好吃呢，对啊，真的好吃啊。下一个遇见巴斯克。这个巴斯克不知道跟巴斯光年有什么关系，完全没有相信啊。然后上面还有贴一个八折，就可以知道我们这个频道是有多穷。小小一个99块，很贵。99块还蛮贵的，而且如果等一下吃不好吃，又会让我很生气。它看起来卖相微妙，跟放了很久的沙发一样。巴斯克是一种起司蛋糕的一种哈。来，我们来试试看这个起司蛋糕。起司蛋糕一定就是要配牛奶，好不好？它底部有芋泥，几乎看不出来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就是一个在寻找芋泥在哪里的表情，太享受了吧！爽！一开始吃下去的那一瞬间，芋泥的味道就先跑出来，非常不搭。但是芋泥的味道一消失之后，剩下的起司蛋糕就是起司蛋糕，然后配上牛奶超棒。所以它真正好的地方就是起司蛋糕加牛奶，跟那个芋泥一点关系都没有。芋泥是来乱的，对不对？对，芋泥是来乱的。撇除掉芋泥，剩下的一切都是好的。它的名字如果可以从遇见巴斯克变成巴斯克，就好很多。遇见一点尊重，遇见会哭。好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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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给2分。下一个，我们来吃很像芋头饼的东西，遇见金沙酥。对这个东西，我第一个印象就是沙沙的、粉粉的、干干的。这个要价45块，跟我们的布丁一样的价格。它就是那种绿豆碰的 feel。来喽，いただきます。欸、有点意外，还蛮好吃的，香气很不错，可是它有点太干，一定要配水，一定要配温开水。它味道不错，层次口感其实都很不错，就是我本身对这种类型的食物就是不喜欢，我不喜欢这么干的东西，一定要配温开水，一定要配。我们来评个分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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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我本身不喜欢了，抱歉。下一个，遇见菠萝泡芙。这个菠萝泡芙之前的经验是有点雷，但这一次它的泡芙就是小小一颗的，外形看上去还蛮漂亮的啦。对，那我们一人一半啊。剥开给大家看吧，超多馅，满满都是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好，
OK， 我来说一下我的感觉。之前的泡芙啊，它外皮会非常非常软，但这个还好。对啊，还给过。里面的部分是它芋头的味道没有到很浓，是淡淡的那种芋头味道。嗯，然后太多了。可是有人很喜欢芋头的话，会喜欢吗？然后微甜，它还有一点沙沙的口感。就是比起这个，这个是一点点，然后味道很浓很浓很浓，你就会觉得很舒服。然后这个就是就泡芙做法，给个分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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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两分。下一个遇见幸福千层派呀，千层派怎么吃怎么雷呢？真的，我真的没有吃过好吃的千层派，没有，真的没有。历年来的千层派我吃的都就是我一人一半，可以，这样子我愿意百层派，从千层变百层了哈，好不好？一代哥吗？它那芋头好化学哦，有药味。千层真不愧是千层，绝对不会让我失望。你这芋头跟前面吃起来芋头不像是同一个东西耶，不太一样。它吃起来搞不好这是比较原味，搞不好是真芋头，就是我们现在都吃习惯那种化学味道，我们喜欢化学芋头。对，然后这搞不好才是真芋头，然后我们就吃起来就觉得，因为这味道落差跟刚刚差太多了，一个 level 一个 level 那种。来评分，噔噔噔噔噔噔。没有，因为我还不知道这边有没有更雷的，我保留。你还有零分哦。哦，对哦，好。下一个芋头吐司，这个要价49块，刚刚那个我忘记看多少钱了，反正不要买就对了。好厚耶啦！哪有人吐司那么厚啦？这是要去叠砖头啊？砖头砖头很好玩，有趣哦。吐司上面也不是只是单纯吐司，我不知道大家可以看得到，这边就是有一点好像。谷物的东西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好特别，这不难吃啊，其实不难吃。嗯，那它没有到难吃，我觉得这个跟刚刚那些上个比起来，这个蛋糕比起来，这个好吃太多了，好不好？来，一个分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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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两分，好不好？再来下一个，我们来看这个好了，这个叫做遇见金沙果子，45块钱。这跟果子有什么关系？我不知道，跟金沙有什么关系？我也不知道。看起来就像是一个面包中插一个洞的那种感觉，就是一个我觉得不讨喜的东西啦。我去面包店不会拿的东西。对。来，いただきます。脆脆的，有听到吗？那个脆脆的都是那个冰糖芋头面包，冰糖芋泥面包。对。放在架上，大概35块一个，拿夹子夹一下就可以走的那一种。对，然后就是非常之普通。然后我不会夹，我也不会夹，所以那种感觉就是卖不出去啊。来评个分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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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哦，今天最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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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119块钱，好不好 ？What the？ 这个叫做遇见香缇蛋糕，历年都雷。你看中间那一层芋泥，我的天啊！卖相有点差哎、欸，为什么？是不是？两片海绵就是海绵，然后三分钱，啊，还没出货，好，出货了，120块，被我们讲的好糟糕。OK， 好来，好了，搞不好它这是中间的馅料，我们给它一点，搞不好好吃吧，对不对？它看起来还不错啊，那个层次感分明。いただきます。我想说没有那个难吃啦，哈哈，还可以啦。我觉得那个比较好吃，真的吗？平常形容入口即化是一件很棒的事情，但是不知道什么这个入口即化，就一进去就是。哎，我们今天做个结尾好了吗？我们不要再纠缠在这个东西上面，我们先把它做个最后评分，好不好？我们今天的结尾是这个遇见系列啊，最好吃的是，所以已经被摧残得很奇怪了。为什么有人？为什么放在旁边之后它逐渐减少啊？有没有偷吃啊？我们今天觉得最好吃的呢，就是这个布丁，布丁真的好吃，好不好？但是其他的话，如果你是芋头爱好者，搞不好会超爱。我觉得，但如果你平常不怎么吃芋头的话，你可能吃。就是没有办法活着离开，会很痛苦。对，赶快像我们现在会有点痛苦，好不好 ？Alright， 今天这部影片差不多到这里告一段落。以后全年大概是真的不会找我们，我不会，我相信明年继续。如果大家喜欢这部影片的话，别忘了可以留下一个大大的喜欢，让我们知道。也别忘了跟 Double 粉丝团点 Like， 下期再见哦 ，See you guys， 拜拜。再让我们看一次。高高。